佛陀讓我清楚見性，令我能見。見性雖能明了我身心世界，見性若實我則五蘊反非我，這等同如來問難問見我。你說內在物質見我是錯，那麼見性見我身心，若非外在見清看我，這道理究竟如何？請佛陀解我迷惑。請佛陀開導我心中迷惑，請佛陀解除我心中憂懼，請佛陀開導我心中迷惑，請佛陀解除我心中憂懼。我感覺五蘊身心有作用，卻感覺不出見性有何用？如果見性是我半句心性，請佛陀讓我清楚見性，令我能見。見性雖能明了我身心世界，見性若實我則五蘊反非我，這等同如來問難勿能見。你說內在物質見我是錯，那麼見性見我身心，豈非外在見性看我，這道理究竟如何？請佛陀解我迷惑。請佛陀開導我心中迷惑，請佛陀解除我心中憂懼，請佛陀開導我心中迷惑，請佛陀解除我心中憂懼。請佛陀開導我心中迷惑，請佛陀解除我心中憂懼，請佛陀開導我心中迷惑，請佛陀解除我心中憂懼。